行了，我快熟了，救命啊！再坚持一下，再坚持一下，马上就好了。我快熟了。不行啊，你要出来的话就前功尽弃了。让我出来一下，君宝，让我出来一下，让我出来一下。不要这样，君宝，别闹了，君宝，你别闹了。君宝，君宝，快醒醒！君宝，君宝，君宝，快醒醒！我记得了，我记起来了，我什么都记得了。真的吗？嗯。你真的想起来了？嗯。那你是谁？张君宝。我是谁？林雪燕。我是谁？秦思荣。真的记起来了，君宝。是啊，我什么都记得了，不用再争我，不用再揪我，不用再争我，让我出来啊！等一下，等一下，他记起我们的名字不稀奇啊。在他失忆之后，我们都告诉过他。对呀、啊，骗我的。我是谁？秦思荣。我的身份？你呀、啊，你告诉我他是你什么人？他以前对你很好的。对我很好？我妈？我干妈？啊、我姨妈？啊、我姑妈、啊？我奶妈？太过分了！你还在闹？我们想救你啊，君宝！我不是有心要骗你们，我受不了了！怀真妻子这个人肉，放我出来、啊！不要骗君宝！翠山哥，救我呀！翠山哥，你怎么了？